好，今天2022年的2月17号，那现在呢，我在我们村子的海边出来晒晒太阳。哎呀，冬天这村子挺难受的。大家看周围，这是一家本来特别夏天人气特别旺的餐馆，那边有咖啡馆，但现在呢都是通通关门。家里打电话，那爸妈呢又在催生，那我就想聊聊我和我老婆为什么选择做丁克。那我有点就特别不是很理解，像我的父母呢很喜欢把他们的思想强加于人，觉得我是家里的独生子，然后就应该怎么着，还是应该和老婆这样，在没有工作压力情况下，应该还是生个小孩。但我和我老婆是很早就决定了，我们俩决定要丁克。那为啥我们就是死活不想要小孩呢？当然没有身体的原因了，我们俩都很健康。那下面有几个原因呢？其实我跟我爸妈也说过，但是呢，他们就是死活不理解。我真的很烦这一点。那像第一个，为什么不想要小孩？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原因呢，就是教育问题。那教育问题呢，首先我肯定是不喜欢国内那样的教育，从小就是那种应试教育出来的。然后我觉得现在再看看新闻，都卷成啥样了。那国内教育不想，那如果是在美国，当时留在美国的话，其实我也不是很喜欢那边的教育。说实话，小孩一个是太自由，太怎么着，另外还有一个最主要的问题是，我对教育小孩没有什么信心，因为自己从小没有在爸妈身边长大，从小是奶奶带大的，就是我也不知道如何去跟小孩相处。我跟我父母的关系呢，也只是比较普通，就不像因为小时候都是这样跟奶奶长大，父母只是周末，因为工作也比较忙，只是周末过来一下，所有的问题，不管是作业还是生活上的这些遇到的问题呢，都是尽量自己去解决。那如果我有了小孩，其实我不知道如何去教育小孩，我不知道如何作为一个父亲的一个角色去教育小孩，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原因。然后另外一点可以说是性格吧，性格也不是我不想在一个地方就固定住。那大家也看到我要么在美国，后来做生意到德国，再到现在的希腊退休，还有在日本也有旅居生活。我就喜欢各个国家呢都住上一段时间，想着那人的生命也就短短几十年，那要在不同的国家过不同的生活，我觉得这样是一个挺酷的一件事儿，也是挺丰富人生的一个事儿。那我觉得有了小孩，你肯定不能再带着他德国住几年，美国住几年，希腊住几年，对吧？那还有一个可能就比较自私的，就是不是很喜欢操太多心，因为以前条件也挺一般的，不管家庭条件还是个人条件。那你这一路打拼过来，从云南的那种小地方一路读书，非常非常不容易的考到美国，然后再自己创业，然后有一种补偿心理吧。现在就想着让自己，就我和我老婆怎么玩，怎么开心怎么来。那有了小孩，你肯定得担负很多，就会要付出很多的心血。那在这一点上面，我是比较自私的，真的不是很想为了一个小孩去付出所有的这些东西，就是很多的这些心血啊、精力啊，还有时间各方各面的。那还有一件事呢，就是我爸妈他们也一直不理解，为什么我们明明这会儿是应该叫青壮年吧，37、8岁，早早的30多岁就生意也就
就也不做了，然后就想着就找个这样的一个岛，就过着这样的退休生活，在他们眼中简直不可理喻。那我觉得我工作，我努力，我的目的是啥？不就是为了要一个幸福开心的一个生活吗？那我觉得我找到了这片岛，然后我觉得我的资产，我的那些被动收入也足够覆盖我的日常生活开销，也甚至绰绰有余的话，我觉得没有必要再去这么打拼。那我就是提早几年我就享受这退休生活，这不香吗？那为什么非要一定要像他们的那样，一直去打拼，一直努力？那我觉得工作只是一个手段，对吧？最终的目的还是获得一个平静幸福的生活。那所以我就在30多岁的时候觉得条件成熟了，那就这么着吧，就在这岛上这么一待。那正好之后不又发生了这个疫情，那还好之前是在这岛上过着隐居生活，所以也没有受到疫情的太大影响，至少身体健康上面没有受到这个疫情的影响。所以我现在我觉得对当时做的这个退休决定，然后生活在克里特岛上的这个决定呢，我觉得是非常正确的。那现在还有一点呢，但是最近慢慢意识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养老的问题。那之前说到养老呢，以前想的特别觉得很简单的一件事儿。那到老了，我跟我老婆我们俩就住去养老院，但后来发现原来养老院其实不是那么单纯的一个地儿。跟大家说一个之前克里特发生的一个新闻，就我们克里特哈尼亚这边的一个养老院，长杀了10几个老龄人，他们把给这些老龄人用那个给他们吃过期的食品啊，然后伪造他们的签名，把他们的家产都给骗掉，然后再把这些老年人想办法设法的就差不多就给他终结了生命。然后世界各地总是发生这样的虐待老人的事情，然后也看了好多的这些关于养老的话题，才知道原来养老院也是有鄙视链的。如果你有小孩，并且常常去探望你的话，医院那个养老院他是不敢对你怎么样，但如果你们俩没有小孩的话，那医院几乎就可以对你，可以说是在你没有一定行动能力的情况下，可以对你为非作歹，可以对你为所欲为。在某种情况下，你有孩子呢，就是你和养老院在养老院那边的一个筹码，他们不敢对你怎么样。那现在出现了这个问题呢，也开始正在想，我觉得可能对于我们俩来说，最好的一个解决方法，就可能到老了以后，还是回到亚洲，在泰国那边呢，请个保姆，然后保姆呢每1、2年一换。那现在可能只能是这样了，因为我也是独生子女，也没有兄弟姐妹。那以后老了以后找谁照顾也是不现实的问题。那之前还想着和几个好的朋友们一起抱团养老，但是哎呀，看了一下也不大现实。他们之前最好的那些朋友，要么在美国，要么在国内，要么有的有小孩。你说最后能在一起养老的又能有谁呢？哎，反正今天就有点小感慨吧。好了，先聊到这，祝大家生活愉快。